外星人打仗，神经绷得紧紧的。今天溜出来好好放松放松，在月球上看星星还真有点不一样啊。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！请宇宙战士速送作战士集合！请宇宙战士速送作战士集合！出事了！告诉你们，近队网站总有资料被盗。警报显示，外星人又将咖喱接往火星。现在我命令肥仔为队长，率领你们前往火星救出咖喱。是。报告队长。哦，这不是咖喱小姐吗？快请坐。哎呀，他们怎么还绑着你呢？快松绑！你们抓我来，到底想干什么呀？啊？哈哈哈哈！果然爽快！我请你来是来谈谈合作问题的。合作？耍什么花招？你把打败航天舰队的方法告诉我，等我占领了地球，就封你为地球女王，怎么样？女王？你在痴心妄想！咖喱小姐，你拒绝合作可是要付出代价的。哦，是吗？告诉你，我已经布下了天罗地网，就等你的伙伴们过来送死了。我们的宇宙战士没那么容易上当。别那么自信，你快看吧。各位注意，前方发现大量敌机，全体进入战备状态。是。准备战斗，开火！这些没用的东西，气死我了！哼，我看你们就在这儿等死吧！闭嘴！不，别生气，只要你放了我。没那么容易，只要你还在我们的手上，他们将不会轻举妄动的。假如以我一个人的牺牲能换来世界和平，我愿意。和平，我就让你见识见识我的厉害吧！别过来！滚开！滚开！我不怕你们这些外星人！快给我滚开！要我放了你，除非你把航天舰队的弱点告诉我。我绝不会说的！你就死了这条心吧！你给我滚！哎呀，你还这么顽固，我不会罢休的。哈哈哈哈！弱点就是它，我要用复合制导导弹来攻击它。什么？复合制导导弹？那可是我们网站的资料，你们怎么会有？原来你们……我们在网上窃取了你们的资料，然后仿造出了导弹。我不信！什么不信？那就让你瞧瞧！弹无虚发的复合制导导弹。真的是鸡大神的资料。导弹的制导系统是引导和控制导弹飞向目标的关键装置，它包括引导系统和控制系统两个部分。
现在许多导弹已经采取了2种以上制导方式的复合制导系统。复合制导系统是针对导弹在飞行过程中的初始阶段、中段和末段等不同阶段的特点，采用不同的制导方式，也可以在同一阶段内同时或交替使用2种制导方式。当一种制导方式受到干扰的时候，另一种制导方式仍然能够正常的工作。采用复合制导系统的导弹在初始阶段的中段，往往采用自主式制导或遥控式制导的方式，可以不依赖于目标和发射载体等外部条件，完全由导弹自身制导系统按预先拟定的飞行弹道控制导弹的飞行。在离目标较近的时候，又改用制导灵敏的自巡式制导方式，利用目标本身辐射的红外电磁能量形成导引信息，做到目标跑到哪里，导弹就指向哪里。怎么样，服气了吧？我这可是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呐！好啊，你们不但是强盗，还是小偷啊！只要能达到目的，我才不在乎用什么手段。出击！肥仔中弹了！大家快撤！肥仔！啊！飞仔！飞仔！哦，肥仔，请回答，请回答！大家注意，我们立即分4路返航。想逃，注意！怎么样啊？你们是斗不过我的。队长，人已经抓到了。太好了，肥仔，你没被炸死呀！肥仔，哦，咖喱，别怕，有我在。2个就要死的蚂蚱还在蹦，等我抓住你们其余的同伙。你少得意，我看你才是秋后的蚂蚱，蹦跶不了多久了。好，你等着，我会让你们所谓的宇宙战士都在这里团聚的。宇宙战士能否成功脱险，挫败外星人的阴谋呢？请看下集《现代战争的王牌——地毯式轰炸》。